西园石影，狼尼路加，朋友加油。这是1967年邵氏出品的电影《船》中的一个插曲，名叫《卡宝山之夜》。一群年轻人在爬山的时候彼此加油打气，唱的一首很好听的歌。狼尼路加是台湾泰雅族的话，狼尼是朋友的意思，路加是加油鼓励的意思。每次走在大自然的美丽图画中，就禁不住哼起这首歌，陶醉在优美的歌词里。人世间动荡混乱，疫情延烧不断，悲惨的新闻每天都排山倒海而来，人心惶惶之际，不妨驻足看看周遭的大自然。天色依旧是那样的澄蓝，云彩依旧绚烂，百花照样绽放，青草仍然茂盛，背后肯定有一个创造主在掌管这一切。正如圣经所说的，自从造天地以来，上帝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虽然眼不能见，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了解看见，叫人无可推诿。上帝也赐给我们丰盛的爱，只要我们能去细细体会，就不至终日郁闷，忧心忡忡。活着才有希望，生命也才有意义。让我们在神的爱里彼此加油打气吧。天，为什么